众朋友，大家好，欢迎锁定9点热话题，我是秦林谦。首先新闻一开始，先带您来关注的就是天兔台风，它的暴风圈已经接触台湾南端的陆地了，对高雄、屏东、台东还有恒春半岛构成威胁，也提醒南部的民众要注意风雨。而它的强度，当然以我们所预估的，未来会越来越弱，甚至到登陆以后、出海以后，甚至可能就在陆地上逐渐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天兔要来了，但好像也累了。周五已经是轻度台风，还要持续减弱。气象专家贾欣欣说，周四和周五的天兔有明显跑累了、饿坏了，变小又变慢。不过各国路径已经收敛，几乎一致。台风中心是有可能在明天中午前后在南端的陆地登陆，而它的强度，当然以我们所预估的，未来会越来越弱。天兔速度加快，周五下午4点，暴风圈就触入恒春，预估周六早上11点，中心才会登陆屏东到恒春，可以说是东港到方山一带，在陆地上不断消耗能量，可能在周日凌晨2点中心出海，2小时后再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但风雨还是不能轻忽。基隆北海岸、马祖、澎湖、西南加上屏东的沿海空旷地区，还有绿岛、兰屿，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晚上台风暴风圈开始接近到陆地以后，恒春半岛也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花莲、台南以南入夜雨势更明显，台东、恒春半岛、屏东山区会出现局部豪雨，花莲、屏东平地还有高雄、绿岛、兰屿也有局部大雨。登陆后天兔再减弱，才有机会趋缓。TVB 新闻林龙石、陶冉新教组台北采访报道。好，继续就要带你来关心。虽然天兔台风持续的减弱，不过呢，它的7级暴风圈还是有100公里，有哪一些地方需要注意？最新的台风动态，我们交给气象主播佑生。天兔台风已经在我们的家门口了。从今天下午4点15分，它的暴风圈接触到我们台湾陆地之后，它的强度就不断的在减弱。在过去3个小时当中呢，7级暴风圈的半径也从120公里减弱到了100公里。那么目前它的位置就是在鹅銮鼻西南西方，大约是110公里处。而气象署的最新路径还是没有太大的差别，仍然是预估说它有可能是会朝着东北的方向来前进，所以最快会在明天的清晨到上午这段期间就会登陆在台湾的南方陆地，接着呢就很快速的就会出海。而如果说真的登陆的话，也恐怕是睽违57年再有台风在11月的时候侵袭台湾。今年的这个台风的侵袭是相当的罕见，仍然不能够掉以轻心。即便这一次的天兔台风，它的暴风圈相对是比较小的，但是呢，因为它现在对于我们来说呢，整个风雨会持续的在增强，因为它步步逼近台湾，尤其首当其冲的当然就是在东南部的地区，包含在屏东还有台东地区的日累积雨量呢，都已经是超过了100毫米，尤其可以看到屏东大汉山已经来到了170.5毫米，而现在这个风雨将会是持续的在增强，尤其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将是这一次天兔台风达到巅峰的时刻，所以呢，包含在这个台东地区还有高雄以及屏东呢，还有在花莲地区都要特别留意，特别是在台东还有恒春半岛地区，不排除是会来到豪雨等级。那么随着明天的上半天呢，就得要看整个天兔台风到底是怎么走的，也不排除它很快速的减弱，有可能在台湾的上空就已经转为了热带性低气压，到时候就会很快速的解除海上以及陆上警报。所以明天的上半天到傍晚的这一段期间，风雨就会很快速的减弱，但是可以注意到礼拜天的白天，反而整个降雨的都会集中在北部地区，因为到时候东北季风就会增强了，所以降雨的范围就会从南部往北部这边来移动，而且这一波的东北季风影响的时间还蛮长的。我们特别就要来看到呢，到了下周一、下周二的时候，东北季风持续的影响，再加上后面有一个万宜台风，这时候万宜台风即便对于台湾并不会直接的冲击，但是因为它的外围环流呢，多少还是会让我们台湾附近的天气状况变得不稳定，所以下周一、下周二全台都会有雨势，甚至到了下周五之前呢，东北季风都会持续的影响，所以包含在基隆北海岸、还有宜兰地区、还有大台北的山区，都有可能是会来到大雨等级。另外呢，在这一次的东北季风也会算是比较强劲，所以温度上面也会比较有感，尤其是在周一晚上到周二清晨的这一段期间，北部的低温有可能只来到18到19度，至于中南部在白天还是有来到25
25到26度，但是到了晚上的时候，日夜温差就开始变大，还是要特别留意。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好，我们继续来看的是几个现场哦，包括台东入夜之后呢，雨势是一阵一阵的，不过也影响到了当地的观光。铁道艺术村几乎没有人，最近的情况交给玲玲。好的，你持续来关注这个天兔台风，虽然目前是轻台了，但是它的强度持续的减弱当中。台东这边照理说应该是首当其冲，风雨非常的强劲，尤其是入夜之后。但是现在啊，雨势呢是稍微间歇一下下了。但是你可以看到，我现在来到的是铁道艺术村，还有铁花村这边，整片是空荡荡的，都没有人，而且店家几乎就是乌漆麻黑都没有开。因为昨天我们来的时候，就有店家说，因为下雨天的时候，摊友们不太敢出门摆摊，因为就担心说这个商品文艺的商品坏掉、湿掉的话，回去要整理实在是很麻烦。而且我们眼光再放远一点，后面那个波浪屋，其实原本里面是卖一些文艺的商品啊，还有餐厅。但是今天这个时候应该要人很多的，但今天人烟也是非常的稀少，几乎是没有人在这边的，而且连路上的一些人跟车，还有这原本有耶诞的摆饰灯饰，今天呢也是通通都没有开灯来给民众做拍照打卡的部分。那么气象署预估说，这个天兔台风应该是明天清晨到上半天有可能会短暂的来做登陆，但是它的这个强度有持续的减弱当中，很可能登陆之后呢就会很快消散成热带性低气压，也提醒民众不要掉以轻心。再来看恒春地区呢，其实白天的时候就变天了，中午还下起大雨，因此知名的后壁湖海产街等不到客人，店家干脆呢唱起卡拉 OK， 而饭店业者也出现了延期潮。另外担心入夜会有大雨，满洲乡也预防性撤离了大约80户。而这个时候刚好有南州迎王活动，也罕见出现屏东3大迎王都遇到台风的特殊巧合。绕境队伍在雨中前进，这是屏东南州的迎王祭。只是活动才刚开始就遇到台风，也让民众相当无奈。这个天雨哪动顺利上好的啊？除了这场活动是南州迎王的60周年，另外今年的屏东3大迎王祭都遇到台风，也让人啧啧称奇。先是小琉球迎王遇到摩羯台风，东港迎王又有3坨儿，如今11月的南州迎王又来了天兔，也让主办单位不敢大意。屏东县政府一个公告停班停课，我得顺延。好的，可以看到呢，中午左右恒春地区呢已经降下了大雨，现在呢整个雨势相当的大。除了绕境活动行程受阻，15号中午恒春降下大雨，也吓跑了后壁湖海产街的生意。店员比客人还多，难得忙里偷闲，工作人员干脆唱起卡拉 OK 自嗨。不是很好了，因为台风夜的关系。除了餐厅、民宿及饭店也受到波及，因为淡季遇到台风，也出现了延期潮。11月份2个台风，加上10月份1个台风，整个我们的损失的金额大概500万以上。那这个月呢，大家就是会开始可能整修自己的一些硬体啦，或者是去上课。下午5点预防性撤村。另外，附近的满洲乡下午也派出广播车通知山区民众紧急撤离。由于怕入夜后大雨难以掌握，因此土石流警戒区内约80户天黑前就要开始撤离，不容许半点意外发生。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好，接下来关注金华城案，检方继续查扣金华城土地之后，又扣押了木可公司账户，总共3883万。今天也第3度的约谈被告，现任北市都委会直秘前都发局总工程司邵秀佩，案件似乎逐渐收网。我没有觉得很冤枉，麻烦一下哈。这是9月份现任北市都委会直秘前都发局总工程师邵秀佩，首度以金华城案被告身份被检方约谈，时隔2个多月，他第3次被传唤，找他来的关键疑似就是要巩固前北市副市长彭振声涉嫌让都委会决议给20%容积奖率的所有细节，因为现在案子已经逐渐收网。
第二次延押后，检方得跟时间赛跑拼起诉，短时间内陆续密集约谈柯文哲的亲信，既向法院申请查扣金华城土地后，又获裁准扣押木可相关账户共3000多万元。从一系列动作来看，检方对于金流掌握上似乎已经厘清脉络，有了轮廓。只不过金华城案还在烧，先前就有议员指控第一雨果市场是柯文哲的下颗未爆弹。北市议员许淑华14号质询时，公布柯文哲任内花4个月就由中工得标，所以是市长才是简项发包。依照这个资料显示，应该是这样。又用个简项发包，从头到尾都是柯文哲盯的，所有的会议记录都是柯文哲啦。4个月。中共用简项发包，拿了台北市政府180亿的工程预算。主责金华城案的中华工程几乎同时间内取得第一雨果市场简项发包，让议员质疑这时机太巧合，会不会变成金华城第二？政风处说会把所有资料都整理好，都会跟司法机关密切联系报告，一个案子一个案子来理清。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就继续来关注北检察柯文哲政治现金案，掌握柯文哲以及大账房李文宗涉嫌借木可公关公司做假账，侵占政治现金。详细的内容，交给资深记者邱婉柔。检调侦办柯文哲的政治现金案，现在有新进度了吗？因为现在呢，这个检调发现说呢，柯文哲跟他的大账房李文宗呢，是涉嫌借由木可公关公司来做假账，而且呢还侵占这个政治现金。所以在星期四的时候呢，是申请了法院呢裁定核准扣押木可公司的3883万余元哦。那现在到底这个手法是怎么样来操作的呢？检调认为说呢，这个柯文哲竞选总部当时在选举期间呢，要来做这个竞选扫物，所以他就付给了这个木可公司呢4063万块的。但是现在东西卖出去了，竞选扫物卖的很多也很好，还有这个联名周边，但是呢卖完之后呢，这个款项呢并没有回流到这个柯文哲竞选总部这里来，反而还是在这个木可公司里头。所以我们就认为说，是不是有涉嫌侵占这个政治现金的嫌疑呢？不过台湾民众党呢，现在的回应是说呢，民众党党主席柯文哲呢是从来没有透过任何的形式呢来侵占这个政治现金的，也呼吁北检呢如果有证据的话，就要尽快起诉，而不是像现在一直放消息来凌迟民众党。好，川普爱谈钱跟美国优先，他上任之后，台湾是不是真的得缴保护费了呢？晶片生意会受到影响吗？专家学者认为，其实台湾还有新的筹码。再把时间交给婉柔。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这一次获胜的策略是什么呢？其实就是他非常爱谈钱，还有美国优先哦。而这2件事也深深打动了美国的选民，因为呢，美国现在可以说是债台高筑的，它的国债在今年呢已经突破了35兆美元，可以说是创下历史新高。所以呢，川普也会说呢，他要向台湾收保护费，这也让台湾的人非常忧心。但现在专家跟学者就建议了，其实呢，台湾面对川普的回归，国防到经济其实还有3件事情可以来做准备的。先来看到第一个，就是不要忽略美国政府的政治时程。川普对台湾的影响呢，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小得多。远景基金会执行长赖宜中就说了，美国的国会选举呢，也就是他们期中考在2026年举行的。川普明年1月正式上任以后呢，再扣掉任命阁揆的一些时间，川普要真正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呢，其实大概也只剩下1年的时间了。再来看到这个前驻美政治组组长赵一翔，他也说，其实除了国防之外呢，还有包括对等经贸。美国优先当然是一个大伞，但是从科技、国防、贸易到经济等议题呢，都是双方谈判的筹码。另外呢，就是台湾新的谈判筹码呢，就是合理的向美方提出军购需求，因为我们跟美国买了非常多的武器，但很多武器到现在都没有如期的交货，所以呢，可以合理的向美方提出要求。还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拿起手机扫描旁边的 QR code， 加入 TVBS 新闻 App， 更多的即时讯息带你一手掌握。美国总统新任的川普又有最新的人事安排，他今天宣布提名小罗伯·甘乃迪担任美国新政府的卫生部长，只是此举引发不少反弹，尤其小罗伯·甘乃迪过去有不少争议言论。And he's going to help make America healthy again.
川普从造势到上礼拜胜选致辞，就不断预告美国卫生部长人选。不出所料，他这回正式宣布就是小罗伯·甘乃迪。The breaking news: Trump tapping a vocal vaccine skeptic to be his top health official. 但小罗伯·甘乃迪争议实在太多，过去他各种公开言论有悖于主流的保健知识，像是。 In 2010, I was having brain fog. In the end, they said that this is almost certainly a parasite. 他还曾说，被污染的水会让人性向转变。The capacity for these chemicals that we are just raining down on our children right now to induce these very profound sexual changes in them. 不过，最让专家反弹的，还有他主张新冠疫苗是史上最致命的疫苗。 So what I would do as president is I would require placebo-controlled trials. 70岁的小罗伯·甘乃迪出身政治世家，维吉尼亚大学法律博士毕业，还曾创立护水 NGO 组织，也当过环保律师。过去是民主党人，后来在本届就独立参选总统，但8月份宣布退选，转而大力支持川普。 至于川普底下另一位最高调的得力右手，全球首富马斯克，日前才被任命掌管政府的效率部门。纽时报道，11号他见了伊朗驻联合国大使，秘密会谈1个多小时。谈话内容应该是为了缓解美伊紧张，凸显马斯克影响力，但川普团队目前都没有证实。TVBS 新闻做报道。